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7月初10，旧历的5月20，礼拜5。新闻的头一条，用卡站摕安全帽啊卡，高中生来霸凌着高中生。这件事发生伫台南市，双方有扣角。深夜11点外，3个高中生甲一个高中生押到公园去修理，一个就摕安全帽啊甲卡，一个就伸手大力甲站，规个过程拢互民众录落来。警方接到报案，介入来处理，叫这个拍人的高中生到案说明。用安全帽伫卡，互卡这个穿黄衫的高中生和3个高中生团围住，带去边仔小公园啊。用卡搁站落，互站这个人唔敢反抗。代志发生伫台南南区这个公园，唔知发生什么纠纷。这名少年人半暝将人叫过来，甲拍，搁甲审问，边个住户有听到声，录这个霸凌的过程，甲警方报案。被拍高中生老师背去派出所做笔录，依照警方了解，双方进前有冲突过，这名高中生就约伫外口谈判。一定的囡仔拢是伫这附近咧活动的，伊一定内底可能有一个了着伊吧，或者伫这头前咧玩家。据了解过程当中啊，这名高中生向国中生询问说啊，我们之前的口角纠纷该当如何处理？那这个国中生回复说，那不然我让你打一下。暑假期间会对于这个孩子的生活上会多一些的关心跟留意。高中生自认为有惹到这群人，不过高中生用暴力就是唔对。相关的局处以及少年队已经针对霸凌行为深入了解，加在有热心民众录这个画面，和警方会使赶紧处理。